今天要示范的是我们的魔法铅体术。魔法铅体术呢，最主要的话，它是利用我们公司最强、最当红的一支产品，叫做 S 云体霜。S 云体霜呢，它里面含有一个成分叫海因兰的成分，它可以强效的持续在我们的体内帮你做脂肪的分解，所以会有得到一个发热的作用。好，那当然在做瘦身之前呢，我们首重，因为你要做瘦身，必须把身体的一个所谓的毒气帮它做代谢，所以呢，很多市面上的减肥都强调只是帮您做推脂，帮你做瘦身，但是往往却忽略了没有帮你做身体的一个排毒。但是我们这一堂课呢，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呢，就是帮你先做排毒的部分。所以呢，我们还是会搭配公司的2支商品，就是我们的1号精子油跟5号精子油。好，所以待会儿老师示范的手法呢，会将这个精子油涂抹在我们的淋巴跟我们的中枢神经的地方，然后帮助它加强循环跟加强排毒。之后呢，我会用我们的 S 这个黄金云体霜呢，帮它直接擦全身，涂抹全身。那这个疗程呢，非常棒的，简单易学。没有特殊的技术，只要你是一个美容师，你会做一个全身的舒压按摩，那这堂课程的手技你就会做，因为你只是把产品涂进去，客人就能够达到非常大的功效，不仅有热身热感的作用，然后又有润肤的作用。因为这一个产品呢，它里面也含有我们的胶原蛋白跟玻尿酸，所以做完之后，客人的皮肤会感觉到非常的紧致跟滑嫩。好，所以老师待会示范的手法呢，您可以依照您在店家，您平常在做一个身体舒压的手法去操作就可以了。那不用特别去做一些推脂或者是减脂的动作，力道都不用过重，只要把这个瘦身霜按摩下去，让它吸收就可以了。好，所以现在首先我第一个要示范的就是我们先做一个排毒的一个动作。首先第一个动作呢，我们拿的是我们的1号舒缓安抚精子油，那我们就将安抚精子油压取1管的量，直接涂抹在我们客人的中枢神经的地方。好，我要上油咯。好，直接涂抹。这个目的呢，是要安抚我们的中枢神经，让我们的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呢，有达到一个平衡的作用。算是一种神经系统的一个镇定剂，让客人能够达到深层的放松。当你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不协调的时候，我们女性的荷尔蒙也容易产生一个失调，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直接长期这样子安抚到我们的中枢神经，好，直接让它渗透吸收。在我们的8髎区也可以加强一下。好，这是我们的第一个动作。接下来呢，我们会使用的是我们的净化排导精油。那净化排导精油呢，它最主要的目的是涂抹在我们的身上各个淋巴的地方，所以我们可以依照你在做身体的时候做到哪边，只要有淋巴结的地方，我们就可以先上。好，比如说我现在要做左边的腿，好，我们是从后腿左部的后腿开始，那这个时候我就可以在它的膝窝的淋巴结这边涂抹我们的净化排导精油，还有关节处。其实我们的淋巴液阻塞或者是一些毒，通常都会阻塞在关节的地方。好，还有我们的属膝淋巴，所以在我们的大腿内侧，我们也涂抹一些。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开始用我们的 S 原体瘦身霜。那这个原体霜呢，我们最主要的量，全身使用上来是75ml 的量。好，那我们就直接把它准备在我们的钵里面。
好，我们示范一只脚的动作。那接下来我们要示范的就是我们的背部的动作。好，一样涂抹均匀，涂抹我们的 S 云体霜。
接下来我们要示范的是正面的腿部，那我们一样用5号的净化排导精油，滴取适当的量，大概半管，然后一样在我们的关节处，还有我们的鼠蹊淋巴处涂抹一些排导精油，目的是帮它做淋巴的排毒代谢。好，因为我们的精子油成分非常的细致，很快就吸收了。好，接着涂抹我们的 S 云体霜。通常正腿部的部分呢，我们大概都会强调在我们的上腿的内侧，因为那里的脂肪堆积的比较多。那脚背的部分呢，脂肪比较少。那为了要让客人有放松的感觉，所以我们就是基本的几个揉按的动作带过去，但是不用特别一直在那里做一些按摩，只要让我们的云体霜吸收进去就好了。舒展一下它的经络。我们要强调的是我们臀部侧边这2块腰间肉，通常脂肪都比较容易堆积在这一边。好，我们的前腿示范动作结束。接下来我们要示范的是腹部的推子按摩。那一样，我们就是准备5号的精子精油，大概1/3管。然后呢，在我们的肚脐的周边画一圈，然后直接让它渗透吸收排毒。好，吸收进去之后呢，接着我们就用我们的S 云体霜一样的量。好，我们开始做腹部的按摩。好，首先用顺时钟的方向去把云体霜均匀的涂抹，带开到后腰。
通常脂肪都比较容易堆在我们的腹腔的部分，所以腹腔在做舒压按摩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云体霜配合我们的一些推脂的手法，稍微的去把它做揉热的一个动作，但是不用太过用力，因为我们云体霜本身就有散发一个热能，所以我们的手技呢不用特别去加强这个推脂，只要轻轻的做一点推的动作就可以了。我们加强腰间带脉的地方，握拳，顺时钟做挤推的动作。吸气，好，肚子吸，好，嘴巴张开，慢慢吐气，吐。好，再一次，好，来吸，肚子吸气，胸腔放松，好，来慢慢的吐气，好，再一次来吸，好，来吐。放松，好，结束我们的腹腔按摩。接下来我们要示范的是前胸跟上手背的动作。那一样，我们沾取5号精子油，大概1/3管，在我们的腋下淋巴，均匀的涂抹，还有我们的胸腺淋巴。两胸之间，好，云油、瘦身云体霜。通常在这个前胸的部分，大部分客人强调的就是上手背的脂肪比较厚，所以需要手背治疗一些蝴蝶袖、拜拜袖。好，所以我们特别强调在上手背的地方。
那因为我们的云体霜有热感的作用，所以通常我们可以再加强在我们的后颈部的地方，跟我们的后背、上背的这个部分，可以强化我们的放松，让它的肩颈的部分能够经络能够比较舒展开来。所以因为它有热的部分，所以可以把它让它比较舒压一些。目的是在强调这一边。只要轻轻的涂抹上去，做一点按压的动作就可以了。拉滑肩筋。结束。